好甜啊，好吃吧？你也吃一口。好了没？好了。你看多可爱，还有这张。今天我们要约法三章，我们的任务呢，今天是纯玩乐，不许提工作，也不许讲心事。手机呢也只能用来拍照，可以吗？好，我答应你。但是呢，你也要答应我一个条件。今天不准松开我的手。知道了，走吧。走吧。买的呀，嗯，好甜啊，好吃吧？你也吃一口。干嘛？吃糖啊？吃这个糖。走。今天开心吗？开心啊，特别开心。那答应我一个请求好不好？好啊，你说。找贝师那么困难，不如就从我开始吧。我来参加临床试验，做第一个贝师。我发病了，这也瞒不过你。不行，雷安，你的病才刚发不久，还不是特别严重，我怎么可能让你去做第一位被试呢？我不能让你冒这个险。喂，这哪是一个医生该说的话呀？我现在不想做医生，我现在就想做顾云峥，就想做苏维安你的男朋友顾云峥。万一以这样的方式失去你，你让我怎么办？你不是跟我说过，医学进步需要勇敢的患者，更需要勇敢的患者家属吗？三环路发生了连环车祸，快点回医院吧。快去吧，还有患者等你。你不是我一个人的顾云峥，还有很多人都需要你。